自由市场开启已经快两个月了，离季前赛也只有一个月多一点点的时间。再来看看自由市场还未签约的球员，可能只剩下韦德一条大鱼了。不过29支球队也只能看看。韦德明确表示，如果不退役，他只想为热火打球。而就目前看来，韦德再战一年的可能性更大一点。尴尬的是，这么长时间热火还没有等来对魂韦德的签约消息。事实上，韦德之所以迟迟未能和热火签约，很大原因都来自莱利的吝啬与无情。想当初，韦德常规赛场均空下19分 4.1 篮板 4.6 助攻 1.1 抢断，季后赛更是可以砍下 21.4 分 5.6 篮板 4.3 助攻。这种情况之下，莱利就给他报价了1000万。韦德看到后心灰意冷，去了公牛。而在这个赛季，即使把韦德重新送回迈阿密，季后赛的表现仍旧说明他是热火老大。结果进入休赛季后，莱利还是没有诚意。如今波什从热火拿走 1.59 亿，队史第一，这可能就是韦德还没续约的原因。众所周知，虽然韦德是热火队魂，帮助迈阿密带来三个总冠军和多项荣誉，但是聚光灯之下，他的付出只得到了无情二字。每次一到韦德成为自由球员时，莱利总是以各种理由让他降薪。为此，在韦德的职业生涯中，总计为热火省下了超过3000万美元的薪酬。很多人都以为韦德会像科比、诺维斯基那样终老这支球队，成为佳话。可是莱利一再的羞辱性报价，确确实实过分了。反观其他人，莱利可所谓大手笔，波什仅仅为热火出战六个赛季拿走 1.59 亿，队史第一，连这都不是韦德，简直无法相信。此外，新赛季热火阵容一度被认定为连进季后赛都难。可是让人没有想到的是，热火以 1.52 亿美金排名联盟第一。好吧，这可能就是韦德还没续约的原因，也难怪莱利将白边、雷特斯、泰勒、约翰逊等人纷纷摆上货架。16年为了压榨韦德给的垃圾合同太多，现在阵容就那样，不求便只能沦为笑柄。然而就是没钱续约韦德，搁谁也会生气。